走。我还没有男朋友，左一口右一口，喝完还是单身狗。这是一段前世今生都只能爱一个人的悲惨故事，这是一部青年男女同包办婚姻抗争的爱情史诗。前世的月初投胎到白家有点背，今生的红红转世成苏苏变对 A。面对前世的姻缘，亲人的逼婚，你是决定坚守本心，选择穷的潇洒自在，还是向命运妥协，接受美女在怀腰缠万贯的痛苦与无奈？痴情的妖怪，负心的人，曾经的誓言很傻很天真，英俊的王子追了几世，等来了耀眼的绿光，尊贵的公主奉献一生，赢得了世人的赞扬。小三，你是小三哦。三月一日，狐妖小红娘重磅回归，怀竹虽为妾，霸业未有妻。且看王权富贵的爸妈是如何抛弃王权与富贵，过上了没羞没臊的幸福生活。 2